佛说万般皆苦，唯有自度，所以不必向任何人倾诉你的苦衷，因为这个世界上根本不存在感同身受，只有冷暖自知，自己的伤痛自己抚平，自己的苦自己咽下，只有自己才是自己的救世主。做不成太阳就做最亮的灯，做不成大树就做最小的草，默默无闻也叫付出，普通平庸也是一生，做自己的摆渡人，